今天下午不是没什么事儿吗？你就去找一趟都督，替我劝劝他呗。你干嘛不自己去？刚颖儿都说了，都督现在还爱着我呢，我怎么能去见他呀？再说了，万一这事儿被于小强知道，他又该误会我了，你说是吧？那要我怎么说？你一会儿去见了他，你就说，让他对自己好点儿。该放下的就放下，别再执着了。哎呀，反正差不多就这意思吧。你不是能说会道的吗？你就帮我组织组织啊。第一，别动不动就喝酒，喝酒伤身体。第二，远离凯文，从离婚的阴影当中走出来。第三，赶紧找份工作，工作让人充实，充实让人快乐，快乐才能转移注意力。怎么样？啊，挺好的。哎，但是你一会儿要注意分寸啊，你别让他觉得我特别关心他，最好是让他感觉这关系呢是介于老朋友和亲人之间，明白吗？这太难了，还是你自己去吧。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现在不能去见他。你看人家都督啊，他为了不影响我的家庭，他宁可选择离开，宁可选择一个人独自承受痛苦，他多不容易啊！多么善良的一个人呢，善良的让人心疼。什么？地址啊？他现在住在颖儿家，这是他们家地址。就是那个大美女啊！啊，行，我走了。喂。我今天想请你吃个饭呀。你说你为我妈的事忙了这么多天，我真应该谢谢你，好不好？啊，行吧。那这么着，我今天晚上来接你，咱们不见不散。好的。老婆。喂，老公。我正想给你打电话呢。我今儿公司有点事情，我可能要晚点回来。你要是做完饭，你就先吃吧，不用等我了。哎，那正好，我晚上也有点事儿。晚上光耀说要跟我一起吃个饭，我吃完饭就回家，好吧？他怎么那么有意思啊？好马不吃回头草这道理他不明白啊？你别瞎说了，兰心现在要跟他离婚，我也正好想跟他聊一聊。啊，那行吧。祝你们用餐愉快。嗯，拜拜。哎呀，回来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啊，让你失望了。怎么了？这家里一直没有人，我都给嘟嘟打电话了，但他手机关机。然后我左等右等，还是没有人来。但我担心你急，我就立马回来了。哎呀，你赶紧坐会儿，看你跑得满头大汗。来擦擦。这么着啊，依我还是回去啊。他们总不可能晚上也不回来吧？你怎么那么积极啊？你到底等谁去？哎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啊，天地良心啊，我可是都在为你办事，别以小人之心得君子之腹。啊，我错了，行不行？晚上我做东，咱们俩喝两盅去。那好啊。哎，不对啊，今天你们家于主管放假。他给自己放假了，老刘约他吃饭。嘿，我看出来了，吃醋了吧？哎呀，不就是吃个饭吗？他爱跟谁吃跟谁吃去，我可懒得管他。我看出来了，你还在为你们家媳妇吃避孕药这件事在纠结，对不对？哎，你干嘛老是自己一个人憋着？你跟他摊牌就好了呀。来，咱们再喝一杯。喝的不少了。哎。这杯酒还得敬。哎呀，我妈这事儿，你这一直忙前忙后的，真的，心里都有，非常感谢。哎，
第二杯酒啊，敬什么呀？咱就敬以前的过往嘛。好的，坏的，来。我也回敬你一杯。嗯，我们以后都要好好的生活。嗯，最重要的是珍惜现在的生活。这杯酒我还真不敢喝。哎呀，珍惜现在的生活。我跟你说实话，自打你离开了我们家，我这生活就完蛋了。我现在也想明白了，大不了离，再离一回呗。你怎么还笑得出来呢？嗯，人离一次婚就要扒一层皮，你知道那是什么感觉吗？就你出门看见房子不是房子，树不是树，人不是人，那太可怕了。你活的就像行尸走肉一样。你愿意那样吗？当初跟我离婚，你就是这感觉吗？当然。我以为你很坚强。我多亏碰到了佳明，他救了我。如果没有他，我不知道我怎么熬过去。这辈子还不了了。等下辈子吧。下辈子在哪儿呢？我不知道人有没有下辈子，但我相信一定有因果。嗯，有时候我想啊，当初你说咱俩没离，日子会怎么样？我想是一定比现在好。跟你说实话，就是今天跟你说，我当时真没想跟你离婚。跟兰心也是一时之欢，可是事情出了，你是把我逼得太急了，太狠了。我是觉得你太可怕了，甚至是不可理喻。咱得离离吧。哎，你如果说句你不爱听的话，你如果当时对我更，哎，大度那么一点儿，宽容一点儿，咱也就不会走到今天。现在明白了，离婚呀，有时候就是一念之差。可是就为那一念之差，你所付出的代价，可能是你的后半生。你说的太对了，一念之差，一念天堂，一念地狱，是吗？我们现在都人到中年了，经不起了吧？现在我们就是心情愉快，家庭幸福是最大的幸福。如果我们现在再有一次人生的变故，说不好听的都会折寿的。兰心去澳洲前来找过我，我也能感觉到了她内心的痛苦。我觉得她是真心爱你的，她也很不容易。他比我还没有安全感，所以我想等他回来，你们两个人好好的谈一谈。离婚不要轻易的说出口，珍惜缘分，慎重考虑。天要下雨，娘要嫁人，随他去吧。
老公，我好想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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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想你。你喝酒了，好大的酒气啊。我很清醒。你很清醒。你把药放回来。你为什么要瞒着我？你为什么要背着我偷偷的吃避孕药？我们结婚这么久了，我一直都想要一个自己的孩子，你不是不知道。可能我真的太幼稚了，我还等着你自己告诉我。还是小熊说的对，他说如果我不主动的把这件事情挑破的话，这事儿永远都不会有一个结果。于小强，我今天只要你说一句话，你到底愿不愿意给我生孩子？如果你说不，我包家明他妈的我也就认了。原谅我好吗？你没有回答我的问题。之前我是偷偷吃过避孕药，因为毛毛还小，工作上我也刚刚换了一个新的岗位，我们俩经济上也不宽裕，如果马上要一个小孩，我们俩肯定也照顾不过来。还有，我跟你在一起生活的也挺幸福的，我不想打破我们现在的生活。你的生活，你的工作，连毛毛这个孩子都是你的。于小强，你知道吗？这就是我跟你最大的区别。在我的世界里，我们这两个字是最重要的，是放在第一位的。你到底有没有为我考虑过？我每天都在想你。想怎么骗我？我没有骗你。那你在想什么？我是害怕。害怕什么？我不知道，因为太爱你了，所以会怕你。你说的话我听不懂。你还记得结婚第一天晚上我对你说的话吗？我说我不在乎你比我大，不在乎你结过婚，我不在乎你生过孩子。我愿意娶你，我愿意跟你结婚，是因为我爱你。我包家明说到做到，这两年多了，我一直都是这么做的，你说是不是？是的。于小强，你知道我爱你什么吗？我知道。可是现在我不知道了。那个时候你是那么的真实，我觉得我跟你在一起好亲啊，我愿意把我自己100%的展现在你的面前，就像一个孩子那样的天真。可是我没有想到我的天真被你利用了。你一直都在骗我，你什么事都不跟我商量，你永远都是自作主张。
到底有没有把我当成是你的丈夫？可能一直以来，我在你的心里就是一个孩子。这个家，任何的事情，我都愿意跟你一起扛。别这样，好吗？别这样，别这样。别跟着我，我会回来的。喂，哪位啊？哎，我是颖儿，有件事我想还是应该告诉你。嘟嘟现在去机场了，今晚就回美国。什么？他要去美国？出什么事儿了？干嘛一声不吭就走啊？本来就没想告诉你。什么意思啊？想从我生活里永远消失啊？这样就能记得我一辈子？傻瓜，我怎么可能不记得你？还是忘了吧。本来我就不该出现的，也到了我该离开的时候了。你回去你能干嘛呀？那儿又没亲人没朋友的。也没有你。太笨了，我不知道怎么处理，总是会想起你。为了你和小强姐，我还是离开比较好。不是，其实小强吧，他对你也没那个意思。你看他知道你要走了，他特地叫我过来见见你。他真好，见到你我很高兴。到了，你在哪儿？这样，我往出发口碰上走了，你把车开过来啊。你等会儿，先别挂，我到了上面以后告诉你具体几号码。好了，我该走了。还有什么想跟我说的吗？好好照顾自己。还有呢？
要是遇到一个合适的，你千万得记住，日子要平平淡淡的过，才能长久。还有呢？偶尔也可以有点惊喜。那最后。个惊喜是吧？站住！你怎么在这儿？嘟嘟去哪儿？你管得着吗？没在一块儿吧？你是不是劈腿了？我们结婚以后，他就没爱过我，他心里一直想着你。因为你不配。喂，小强吗？我是于阿彩。哎妈，这么晚了，你找佳明吗？他在吗？他现在不在，你找他有什么事儿啊？他爸爸现在在医院抢救呢，医生说很危险。我打他的电话，总是说不在服务区。你能不能赶快找到他，叫他赶紧来医院呢？妈，你别急别急，我们马上就赶过来啊。好，好，好，好。小熊，你知道佳明在哪儿吗？我给他打电话，他电话一直不在服务区。啊，你帮我找找他，有消息告诉我啊！啊！哎，师傅，我去安徽蓟县。好长途啊，400多公里呢。不去吗？那可是很贵的。我知道，我家里有急事儿。那上车吧。谢谢啊。走。小强，别哭别哭，佳明怎么没来？他很快就会来的，放心啊。爸呢？在抢救呢，这里就我一个人。他的舅妈、姑妈、姨妈都去旅游了，不过现在是在来的路上。可是这是人命关天，我一个人应付不了。妈，你别急，有我呢啊。佳明去哪儿了？怎么打不通他的电话？他出差了。出差？你不是说他一会儿就来吗？他怎么会出差呢？你是不是在骗我？我没有骗你，我怕你着急，我一定想办法联系上他。妈，他到哪儿出差？怎么电话打不通呢？他在飞机上，飞机上肯定接不到电话的。爸现在怎么样了？在抢救啊！你说他要是个有什么三长两短，他要是走了，我怎么办？妈妈，你别急，妈。你要是不嫌弃我，我接你去上海，咱们一起过。哦，妈，你还是再打电话联系佳明吧。哦，好。
通了吗？通了吗？飞机可能晚点了，现在还没落地呢。你说要是联系不上他，他们父子俩就见不上最后一面了。马佳敏一定会赶回来的，他一定会的。你别哭啊，你静一静，你心里念着爸，我也念着爸，我们都保佑他啊，妈。哦，好好好，啊，妈。你放心，我们会全力以赴。我现在去接另外一位专家。佳敏，爸爸病危了，到处找不着你，我先赶回安徽了。我打你手机一直不在服务区，给你发信息你也没有回应。如果你看见留言，就直接赶到医院吧。我问你，不是你总算出现了啊？你知道我跟小仙姐找了你一个晚上。你到底去哪儿了？我手机坏了，你先把你手机给我。我手机电也不多了，这两天公司就交给你了，放心吧，你赶紧走。佳敏回来了，爸！爸爸看见会不高兴的，他希望我们
都好好的活着，这样他才能够走得安心。妈，我对不起妈。你见着我爸最后一面了。是。他说什么了？他问你去哪儿了。你怎么说的？我说你出差了。他让我给你打电话。他想听听你的声音。我说你在飞机上，接不到电话。那爸爸他相信了。他还说什么了？他还说把茶园交给你，他就可以放心的走了。我爸他走的时候痛苦吗？他一个手拉着妈的手，一个手拉着我的手，然后我就看见心电图没了。可是他的手还是热的，他的眼睛是慢慢闭上的，很平静，很安详。生死离别我也经历过，我妈走的时候我还小，那个时候更害怕。我就想，我妈肯定是换个地方去睡觉了。人只有经历了生死，才能豁然长大。佳明，小强，妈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你姨妈怕我难过，想让我住到她那儿去。我还没那么脆弱，毕竟这是我的家，有你们俩在这儿，我要和你们在一起。妈有件事要跟你们说，你俩到书房等我一下。这是我们家祖传的宝贝，你看看，
清末明初的文房四宝。小明爸爸活着的时候，就曾经说过，谁要做我们家儿媳妇儿，这个就给谁。他在医院的时候也嘱咐过我，让我亲手交给你。我现在，我交给你了，妈。小强，你就收下吧，这也是你故去的公公和我这个婆婆的心愿。你收下，就当是我认你这个媳妇儿了。小强，你收下吧。收下了吗？谢谢你。好的，好的。小强，佳明，从今往后，你们俩一定要继承我们鲍家诚信、宽容、厚道的家风。好好的，好好的过日子。妈，你放心吧。小强，你叫我妈叫了很久了，我到今天才认你，你不会怪我吧？妈，如果我儿子将来长大了，娶一个年龄比他大的，离过婚的，还带着一个孩子的，我心里肯定也不愿意。但是我刚才站在这儿，你给我送这几样东西，然后佳明站我旁边这一幕，我仿佛以前经历过。真的，也许前一世我们本来就有缘，所以这一世我们注定是一家人嘛。小强，你不知道你爸爸有多喜欢你啊。他说你人好，说你忘我儿子，说你爸爸与建国也好，说你是个好女儿，就一定是个好媳妇儿。哎，我要早知道贾明爸爸怎么匆匆忙忙的就走了，我就应该早点把你认下来。现在后悔也晚了。妈，怎么会晚呢？亲人永远都是亲人，我们现在不是一家人了吗？对，对，我们是一家人，一家人。小强、贾明，你们俩都是我的好孩子。要我帮忙吗？哎，别动了，进去陪你妈吧。
是否会在意我孤单的美丽？岁月慢慢老去，是否还来得及说一声在一起？真的不容易。爱情的故事有悲也有喜，只要有你陪我在这里，生活再继续难免有风雨，幸福就是相伴走下去。爱到底，我们不会再犹豫，在一起永远不要再分离。为了幸福，我们爱到底。幸福，我们爱。